国内 BA.5疫情还在大流行的阶段，不少民众染疫康复之后还是久咳不愈，甚至感染7天内没什么咳嗽，反而经过了2到3周之后突然爆咳。网红医师苍兰哥就表示，这样的状况属于是敏感性的咳嗽，因为急性期感染造成的发炎反应尚未解除。如果想要缓解的话，就要尽量减少刺激性的饮食，像是冰品、甜食跟炸物都尽量别碰。不少民众哀嚎，明明感染新冠肺炎7天内没什么咳，但2、3周后却咳嗽加剧，甚至突然爆咳，咳到肺简直快喷出来。网红医师苍兰哥根据自身经验分享，这样的镜头是属于敏感性咳嗽。滔滔不绝讲到最后的时候，那个气流通过我的声带的时候，我就会想要咳嗽，或者是你在晚上的时候，这个天气比较冷的时候，你的这个气管、你的肺部，你都会觉得特别敏感，特别想要咳。大概等2、3周，它的充血膨胀随着感染的改善而消失了以后，黏液就开始出来了，人体会有一个反射性的咳嗽，它其实也有可能会衍生成长新冠。医师说明，感染新冠后虽然2到3周病毒已清除，但造成的发炎却尚未结束。想改善这类型咳嗽，就得降低对呼吸道的刺激，尽量别吃冰饮、冰品、甜食、辛辣调味，还有高油炸物。另一方面，也要增强免疫力，最基本就是睡眠充足，多多运动，补充好油食物，像是鱼油、坚果类，可降低发炎反应。而戴口罩，避免吸到冷空气，也是一个防护好方法。因为只要是这边的空气比较温暖，那我们的气管敏感度就会降低。医师也提醒，如果这些照护方法都用上了，却还是继续咳，甚至症状加剧，有呼吸喘或是血氧降低的状况，就请务必到医院来接受进一步治疗。记者陈丽婷、盖尔蒂台北报道。